個女主角做戲咁屎嘅，我仲做得好過佢。與你的甜蜜對白，算把啦你以為自己真係好靚仔啊？遺留下全是謊話。你眼中那景色逐漸煙化，變成沒有我的話。信我好嗎？別猜測。我同你應酬咯。應酬？你俾佢點咋？虛假。我講錯咩？成個遊樂場得2條友，孤男寡人講再作幾次解釋，剩下這心中的結，沒法解釋。原來熱情中閃光，剩我一個於記憶中流浪。你會否願意回望？和我傷口一看很清楚，一切都留在彼岸，開心也傷心也只得我一個。